出来讲话。哎，主席以及各位委员，大家辛苦了，已经这么久，快十二点了。我也是希望是可以开发，但是我们周边的话还是一样，比照社会用地400的话，我们周边也是跟着一样是400，他们的希望是这样子。还有一个问题的话，第二点还有一个问题，有21图哈，21跟19，它这个图案都很的图案不一样，因为这个是二十九图的话，跟21图不有些模拟图的话不一样，因为大道路商业区的话，大道路商业区它的跟那个北侧的东侧跟西侧的话，它的15米模拟退缩开放空间原为它是商业区是原为十公尺，比照社会用地东西侧的话15公尺，宽带状开放空间。现在东那个大道路的话，商业区的话，还是到底是10公尺还是15公尺？因为有两个模拟，所以说到底是哪个模？应该比照是东西侧的模拟宽带状是一样是30公尺，所以说这两个问题有分别有差很多，所以说请来各位委员来探讨一下，这个有两个版本不一样，应该是比照大家都是一样，退缩15公尺才对，所以说两个这个问题啊，请来探讨一下，谢谢。我们下面请电话第59号的高张月云，由高先生代表的。